跟踪海峡热点，反映两岸民意，海峡两岸。韩团体日前递交第二阶段40万份联署书，如若通过，就将进入罢免投票阶段。民进党内部评估，民众对于罢韩的投票意愿高，韩国瑜本人有何应对措施？罢韩一事最终又将如何收尾？请收看本期海峡两岸，国民党能否挺过罢韩危机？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中央电视台中文国际频道海峡两岸，我是李红。罢韩团体日前赴高雄市递交了第二阶段40万份的联署书，岛内媒体报道称，目前民进党内部评估，民众对于罢韩的投票意愿仍然非常强，通过机会也非常高。罢韩一事最终会如何收尾？国民党又将如何帮助韩国瑜挺过这一次危机？就这样的话题，邀请到两岸的嘉宾展开解析。台北中时电子报的社长赖月谦先生，北京中央人民广播电台主任编辑张斌先生，欢迎二位。李红好，张先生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李红你好，台北的赖社长好，全球的央视观众大家好。好，我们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岛内关于罢韩的最新新闻动态。据台湾媒体报道，民进党内部近日掌握，即使韩国瑜在2020选举中落败已经有2个月的时间，加上现在疫情依旧严峻，高雄民众对于罢韩的投票意愿依然很强，罢韩投票通过的机会很高。罢韩团体日前赴高雄市递交第二阶段40万份联署书，等到第二阶段联署通过，就将进入第三阶段的罢免投票。据报道，高雄市民众约228万，依据相关规定，第三阶段投票同意罢免票数需多于不同意罢免票数，且同意票数需达到原选举区选举人总数的1/4以上，约58万票。首先想请教一下赖教授啊，根据岛内的选罢法，那么到底能不能罢免韩国瑜？而现在对于罢韩这样的一个活动呢，据说已经进入了第三阶段，那么这个阶段是怎么来分的？到底什么时候是真正展开罢韩的行动？而所有的高雄市民、高雄民众，他们是否同意这样的行为？目前啊，罢韩有分3个阶段啊。第一个阶段我们都很清楚地知道，他必须要在韩国瑜任满1年以后才能够提出来。那韩国瑜是在12月25号任满了1年，之后我们看到罢韩的团体就开始提出联署，那也就是要先呈案。上一次我们有谈过啊，他呈案那么也进行得很顺利，所以呢啊，中选会就说好，那你现在可以开始进行联署了。那联署的过程中啊，他必须要有1/4，那也就是说至少要有228000票以上的联署才可以。这次他们提出是40万份，有人说最早的时候他们提出啊60万份，啊这个60万份大家估计啊是有点灌水。我相信他们的主办单位也觉得这个60万份有灌水的情形下的话，到时候如果被剔除太多，然后颜面也难看。所以呢，他们就拿出一个比较保守的，而且比较安全的一个联署书，也就是40万份。40万份送到这个中选会之后呢，中选会就开始针对这40万份开始进行核查啊，例如说他们会看看笔迹啦，啊，然后他们会看看那个身份证资料，那么在跟户籍上的是不是一致的等等的行为，这些都检查完成了以后啊。啊，他们本身啊就立案了，那也就是完成了第二个阶段。完成第二个阶段以后，3个月内就必须要举行改选了。所以一般估计，如果在啊3月中旬啊，这个中选会说啊已经通过了，这些审查都无误，没有问题，因此呢可以开始推动的。这个时候，高雄市的选委会他们就要开始启动3个月内要举行投票。那3个月内要举行投票，说一般估计可能在5月，最迟要在6月间，他们就必须要完成投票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看起来，这40万份，那么要达到228000份的合格书，应该是没有悬念。也就是如此，大家都会说已经开始进入了第三个阶段。进入第三个阶段的时候，我们就很清楚地看到，它就必须要有1/4以上的，也就是上一次的啊这些投票人数的1/4以上的得票数，罢免才会成功。换言之，也就是说，
在未来的情况下，我们估计民进党的动员啊，相当有可能会超过这个57万8000份。因此，国民党要跟他对抗的时候，一方面就是要削弱他的正当性，二方面就要动员更多的人来跟他这个竞争。目前来看的话，确实罢免的声势那么有一定的声浪，但是反对罢免的也有一定的声浪。所以我们看到在韩国瑜这个部分里面，他行走基层，行走基层的目的就是在于累积更多的支持者。换言之，也就是说在高雄市民里面还是有一些人是支持他的，有一些人是反对他的，最后这两股势力的人一起在 PK 的时候，那谁胜谁输还未定数。通过刚才赖教授的介绍呢，韩国瑜目前面对的形势还是非常严峻的。不过赖教授也提到了说，国民党呢也在帮助韩国瑜进行动员和备战，而韩国瑜本人呢也在勤走基层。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些相关的动作，是否可以号召更多的人来反对罢韩？那么有没有可能发挥效果？您如何评估？很多人都在关心韩国瑜面对这波罢韩的浪潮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应对的方法。嗯，理论上讲他做不了太多。为什么呢？现在按照反对人数的这个比例和联署的票数，那么推动这场投票是没问题的。嗯，最主要的就是投票最后谁胜谁负。嗯，那最简单的方式，当然你去动员你的支持者去投反对票，反对罢免韩国瑜，你比他58万人高，比他的总人数高啊，远远超过他，当然你就赢了。但这里面难度是非常大的，而且在现在这样的一种做法也一定会挑动罢韩和挺韩人的这样一种对立，可能会造成一个社会的撕裂，而且操作性上几乎没有。所以韩国瑜现在比较被动，就是你理论上讲，我们要弄清楚这些人为什么要罢韩，就原因何在啊？一个市长当年高票当选，干了没有几个月，你现在要罢免他，原因何在呢？两个主要原因，一个就是在这个市政和相应这个参选上的一个原因，就是和一些市民认为你市政搞得不好，然后你又代职去参选，你辜负了我们对你的期望，所以不管是怨气也好，还是实际的观感也好，我要罢免你。嗯，还有一部分就是政治操弄了。韩国瑜是当时可是国民党的这个一颗耀眼的新星，甚至去跟蔡英文这个去竞争台湾地区领导人的大位的这样一个人，民进党当然要视为眼中钉肉中刺，必须拔之而后快。所以政治上的操弄也是推动这次罢韩产生这么大浪潮的一个重要因素。那这个时候韩国瑜，你说你能怎么做呢？你去解释难度很大。他也解释，刚才我们说了，走基层，倾听民意，开直播，通过网络跟这些年轻人沟通，这当然会消解一些误会，或者最少把民进党抹黑啊等等这些谣言啊能够解释一下，但这都不是实际原因。韩国瑜现在能做的只有一条，踏踏实实把你市长当好。市长是干嘛的？把城市管理好，把城市治理好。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可以凑足40万份联署书呢，我们看到很多人是提出了质疑的，说最开始宣布罢韩的是一个民间的团体，所谓的民间团体，但是可以看到它幕后是有组织的运作的，这是一个庞大的政治操作，否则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就搜集那么多人来进行联署。所以说我们是不是可以在罢韩这件事情上看到民进党当局的黑手？是的，这个确实啊是一个黑手，因为所有的这些罢韩团体，他们跟民进党都有直接或是间接的关系，所以一般来讲，大家都知道这是民进党有组织的在进行动员。只是民进党他也怕说，如果一旦罢韩不成功的话，他的颜面就无光，而且呢，对于蔡英文啊刚刚啊这个当选连任这样的情形下的话，那对于蔡英文也好，对民进党也好啊，好像就变成再一次的选民的意愿说啊，我们并没有那么支持你，会使他的啊继续啊执政下去的正当性就会受到考验，所以民进党就躲在幕后。但是大家都很清楚知道，事实上是民进党在直接的操盘，在直接的操作，只是找了一堆台面上的这些所谓的人士，因为这些人都是在民进党执政的时候在民进党内当官的人，还有一些人长期以来就是跟民进党有非常深厚渊源的这些组织，所以大家明眼人一看都知道都是民进党在操作，这些人也不过就是一个白手套罢了。不过我们看到啊，在这么短的时间内，
它能够联署到40万份。一般来说，我们估计会参与联署的，他出去投票的可能性就会很高。可是在过去台湾的投票的经历来说的话，你要举行非选举人的这样的一个投票，基本上来讲，投票的意愿都会很低的，投票率都会很低的。也就是说，如果啊地区的选民不出来投票的话，那基本上来说，他要成案的可能性也就不高。但是有这么高的联署书，也就是说40万的联署书，而我们假设预估这些人都会去投票，再加上没有联署的人也可能会被他们动员去投票的话，这样的情况估计超过58万票的可能性就存在了。因此，韩国瑜面对很有可能会超过58万的这个可能性的时候，他如何去应对？他要不就是要削弱啊他们的正当性，要不那么就是啊在动员更多的人来支持他。不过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民进党对罢韩他们的心是铁了，也就是他们铁的心一定要把韩国瑜罢掉，因为他们认为韩国瑜是一个隐患。也就是说，他今天下来了，选输了，可是他很有可能之后再累积，然后再上来，然后再有那么一搏，所以他们认为韩国瑜一定要除之而后快。第二个部分里面就是，高雄市这么重大的一个地盘，如果不赶快把它抢回来的话，那还要再等几年。而如果再等几年，这些利益经过重分配以后，高雄市民的那个利益结构、利益团体的结构也可能会产生改变。更何况，如果民进党在这几年内的表现更不佳的话，很有可能高雄就永远拿不回来了。那这样的情形下，对他们来讲夜长梦多，所以赶快要斩草，当然要除根。以民进党的个性来讲，他是我们不要讲扣好了，但是他对打败仗的人，他不会说哦我就放你一马，就是穷寇莫追，他没有，他是赶尽杀绝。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对民进党他本身认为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时机，一定要出手把韩国瑜除掉。国民党新任主席称，已和韩国瑜约好时间商量对策。国民党能否帮助韩国瑜挺过罢韩危机？请继续收看《海峡两岸》。对于民进党来说，不罢免韩国瑜呢是誓不罢休的。对于国民党来说，如果说韩国瑜被罢免了，那么对于国民党又是一次重大的打击。毕竟当时韩国瑜当选高雄市长的时候，各界都认为说国民党取得了2018年九合一选举的一次大胜，也是因为高雄被国民党拿下了。所以说，现在对于江启臣这位新上任的党主席来说，韩国瑜有没有可能被罢免？国民党在多大程度上能够帮助韩国瑜？而江启臣又在这里面能够发挥一个什么样的作用？这都是一次考试啊。这个对国民党来讲同样是场大考啊。我觉得这个对国民党的考验不亚于对韩国瑜的考验。几个方面，一个是民进党打韩国瑜，包括在选举之前、选举之中，包括现在推动这个罢韩。其实一方面是想拔掉韩国瑜一颗钉子，另一方面就是把国民党的所有的能量全部消耗殆尽。因为国民党这次选举我们看到大败，大败之后呢，刚才赖市长也说了，这斩草除根啊，斩草不除根，春风吹又生。所以能够把国民党彻底的打死打垮，让他真正在台湾泡沫化，再也没有力量，这是民进党持之以恒的理念。所以从这个层面来讲的话，这次罢韩他一定要推动。那么转个角度来讲，国民党也就一定必须支持韩国瑜，能够让他挺过这一关。因为支持韩国瑜就是支持国民党，救韩国瑜就是救国民党。我们原来在节目里探讨过啊，当年这个韩国瑜啊异军突起拿下高雄市长的时候，让国民党声势大振，连着拿下了十几个县市的这样的一个首长的位置，当时叫一人救全党嘛。那今天我们看到你又该全党救一人了，但是情况发生了变化。首先我们来分析国民党中央到底能有什么方式救韩国瑜，就他能帮什么。我觉得第一，道义上的支持，这个罢免韩国瑜啊，其中有个重要的因素，就是认为他这个带着高雄市长的职去参选。理论上讲，这不是个罢免理由。你可以说我不满意，但是这不是一个就是可以坐实的理由。为什么？第一，台湾的相关选举的规定里面并没有说带有职务的人不能参选台湾地区领导人，这没有，他完全符合台湾的规定。另外一个，国民党内的章程也没有说
他不能选。所以韩国瑜这样一个个人追求，虽然可能在这个运作过程中和让观感上不佳，有点瑕疵，从理论上讲他完全有权利去选，而且事实证明这次台湾民众也没选他当台湾地区领导人，国民党在民意代表的选举中也没有占据优势。所以这种情况下，国民党必须要跟韩国瑜一起承担错误，一起承担责任，检讨错误，他要有一个担当，就是要帮韩国瑜来能够在这样一个这个整体的这个外界的攻击上能够分担一部分压力，我觉得这是道义上的。另外国民党现在示威了，特别是这个党产问题啊等等，也没啥钱了，但毕竟嘛，这次选举完了你还是有一些政党补助金的嘛，包括韩国瑜本人不是也捐出来了吗，也都捐给你，在资金上能不能有所支持他。另外你的国民党的人才上，虽然现在国民党好像不是扒来扒拉去也数不出什么人才，但是呢你最少年轻人上还有一些重要的人才上，能不能对高雄市予以特别的关照和支持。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在这个罢韩的这个具体的运作过程中，还要发挥基层的优势，还要再给高雄市民做工作。你看江启臣啊，一担任国民党主席，马上就说我要拜会包括韩国瑜在内的15个莱茵县市的县长，尽快的见面请意，特别是韩国瑜必须国民党全力的支持，因为他也知道这样的一个支持其实也是对于国民党自身的支持，包括他想了很多办法。你看那天国民党开会说要成立什么行动中常委，就让那个国民党中央的中常委啊能够在高雄发挥最大作用，还说要把不分区的民意代表在高雄设立服务处，为这个在地的居民提供相应的基层服务等等，想了很多招数，但是难度也比较大，难度也比较大。这是可以帮的方式啊，但是有效果吗？难度真的非常大。这个时候没有私心最重要，因为如果说韩国瑜的事情不能够得到妥善解决的话，那么对于国民党是会带来很大伤害的。而越难办的事情，越艰困的时期，越考验一个人的能力。这个时候江启臣到底能不能够帮助韩国瑜起死回生？所以说对于江启臣也好，对于国民党来说，这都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也是在这一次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之后，国民党跟民进党直接的公开的一次战争。那么这场战争到底谁会胜利，也要看江启臣和韩国瑜整个国民党到底如何来应战，到底有什么样的办法来应战。江启臣可以做什么事呢？他们跟韩国瑜两位已经在开始商讨，也就是韩国瑜看他提出什么样的需求，也就是需要党中央给他什么样的一个援助，这个是韩国瑜自己本身要想清楚。也就是我在第一线打仗，那我在第一线打仗的时候，我需要党给我什么样的资源，我必须要开出来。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韩国瑜自己应该要完成的事。第二个，对江启臣来说的话，他要考虑的几个事情，第一个事情就是不能够帮倒忙。我们看到过去的国民党的党主席对于当时韩国瑜在选高雄市市长的时候有多次的帮倒忙的现象，也就是党主席本身说话不得体，党主席自己本身说话失言，造成这个对选情的负面的影响。所以第一个千万是不能帮倒忙的。第二个，对于党中央的各级的干部在支援韩国瑜的过程中也不能够帮到忙。那也就是说第一个要做损害控损，不能够像过去一样那么一直在帮到忙，所以不能够帮到忙，而且还要帮正忙。那怎么样才能够帮到忙？他必须要考虑到，例如说动员他的这个在立法部门的党团赖世宝他们，怎么样去从这个议会的程序中来声援韩国瑜。第二个呢，他必须要去观察这个台湾目前的疫情的这个走向，如果台湾也爆发了像日本、韩国或者意大利这样的一种群聚性的感染，这个对韩国瑜就大为有利。但是我们当然不希望在台湾发生这些事情，但是他也要留意这个疫情的一个发展，当然也要注意台湾目前的经济的一个状况，也就是目前的经济已经是一直在往下走，承受的压力越来越大的情形下的时候，要观察台湾的一般的舆论民情的一个变化。当然他第三个要做的是舆情的收集。我们很清楚的知道，在这个上一次的选举中，民进党动员了非常多的年轻人，然后在这个年轻里面发动了很多的网站，
在这个网站里面，他们一直在努力做的就是仇视韩国瑜，瞧不起韩国瑜，非打倒韩国瑜不可，所以把韩国瑜定位为草包，说你一定要把他打倒，那么激起年轻人的恐慌。那年轻人因为恐慌害怕韩国瑜当选，所以才跑去投票。现在的情况就是民进党会不会故技重施，也就是一旦那么开始举行这个罢免的投票的这个过程中，会不会再启动他的那些网站，而那些网站必须要有办法去破解他们。第一方面要收集那么舆情，第二方面要想出办法来破解他们，这个都是江启臣可以做的事。第三个就是国民党在高雄还是有他的基层的党部，有他的基层的动员在里面，这个部分里面要收集这个高雄的广大的舆情。例如说高雄市民迫切希望韩国瑜在哪一些市政方面尽快推出来，不一定能够立竿见影，但是只要把那个市政的方向以及在推动那些市政的过程中所需要的招标的过程动作做出来，就有很多的利益团体，很多的利益的势力，他就会往这边聚拢。所以我觉得要充分利用公共政策的这些资源，充分利用这个高雄市的财政的资源。是啊，赖教授分析的非常的理性哈，但是往往在这样的一个公共事件发生的时候，特别是在岛内，很多的民众呢是非理性化的。所以说对于韩国瑜来说，那么韩粉在哪里？我们记得2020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的时候，其实韩粉也发挥了很大的作用的。那么在韩国瑜得到的500多万张选票当中，其中有一股力量就是韩粉的力量。那么这个时候呢，有没有可能把韩粉动员起来去帮助韩国瑜打这场仗？不行，万万不行，这个方式啊，我也想过，肯定不行。为什么？这个时候啊，从国民党到韩国瑜都要低调，尽量别让罢韩这个事儿啊热度越来越高，最好能转移点别的视线。你看刚才赖市长也说了，现在两岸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我觉得就一条，防控这个新冠疫情的这样一个蔓延，这是最主要的工作，这是最基本的一个民生。我们别老把目光集中在这个政治上。所以这个时候啊，即便是没有这个新冠疫情，也应该更多的把这个注意力集中在比如高雄的市政建设上、未来的规划上等等。这个时候如果韩粉动，很可能让这个事情越来越激化，越来越激化，让这个反韩的力量，你知道那去年选举的时候啊，就是这情况啊，韩国瑜造势，那么大的场子，我都从来没见过那么热的场子。就说这个双刃剑，这面对韩国瑜当然有利，拉抬了士气，那一面呢，民进党紧张，反韩人士紧张，不行，得更多的集结，最终你看选举结果就出来了。所以现在我觉得从韩国瑜的整体策略比较低调，你看他基本上也不太出来就这个罢韩的事情过多的表态。当然韩粉当年可是这个什么热血沸腾过的，那是有激情的。如果这次罢免的这个具体到了投票前后，他们会做出什么举动，我是不知道的。最近我在观察很多这个支持就是韩粉的团队的这些主力负责人，基本都表示低调，包括接受媒体采访也是，哎呀，我们看情况啊，一方面现在不想激化矛盾，另一方面他们可能也在集聚力量。嗯，这个事情可能要到6月份才可能会真正的发酵，具体会产生多大能量，甚至会不会引发社会的冲突，都不好说。我觉得这是一个最主要的。再有一个，韩国瑜这次如果被罢免，我们说如果不罢免还则罢了，如果被罢免，第一，江启臣作为党主席肯定是失了一招，对吧？你没保护好同志。还有一个更深层次的，你告诉刚才您提的这些韩粉，他们未来能怎么帮韩国瑜？难道做鸟兽散吗？不可能，还希望韩国瑜能有实力。有实力干嘛？选县市长，那不是你定的，不是你韩粉定的，你韩粉来自四面八方啊，这一个城市啊。嗯，选台湾的一领导人，4年后见了。嗯，选什么？最好的方式拱他选党主席啊。嗯，那对江启臣连任是不是威胁？一定是的。就这些算计还是得考虑，包括江启臣本人，包括国民党。但是说一千道一万，韩国瑜是不是被罢免这个事情还要看台湾最终的投票结果，但是他一定会造成台湾社会的一个撕裂，因为本身挺韩和反韩人士本身就有剧烈的对冲，这是第一个。另外一个，我们看到韩国瑜在台湾的上次选举中虽然是远远低于蔡英文的得票率，还有500多万台湾民众，符合年龄的台湾民众支持他呀。这500多万人未来会不会有什么对，这个民进党当局有什么样的一些这种意见，也未可知。最主要一个就是我们说回来再看
它会对两岸关系产生一个比较重大的一个影响。如果韩国瑜被抹平，被从台湾政坛暂时驱逐出去，甚至可能未来没有东山再起的机会的话，民进党就基本上控制住了台湾全部的一个局面。嗯，国民党再想翻身，失去了这么一个大将，就跟当年刘备一样，你要是没了赵云了，那你就完了，你那剩下那些将领就意义不大了。所以说，无论是国民党主席也好，还是韩国瑜好，他们是不是心中有大义，这对于国民党和韩国瑜来说都非常重要。好的，非常感谢二位嘉宾对以上话题给出的解析，谢谢。谢谢李红、张先生，观众朋友，再见。谢谢李红，谢谢赖市长，观众朋友，再会。好，观众朋友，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海峡两岸》，下期节目我们再见。